我刚刚那个问姐姐怎么办，要被谁选到比较好呢？她说，希望你被达哥选上。跟达哥？可能是达哥吧。想要被坤达哥选到，我蛮希望被坤达选到，其实蛮希望是达哥的。其实我，所以你是没不可选择的，你是没得选择。他是被逼的。我选达哥，我选达哥是因为我这次第一次来玩很大，对。然后我知道 Kid 哥很会玩游戏，超会，所以我就想要跟他有一种对立的感觉。对，我是来挑战的。来来啊！现在大家都选达哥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没有人数的限制啊。好，那我选达哥。哎，又被转了！我这个椅子要不要保险啊？不要去，转太多次了。好，可以下来，可以下来，可以下来啊。OK 啦，没事啦，这没有办法啦，没关系啦。有一些是有情感面的嘛。接下来两个小队长要进行一个游戏的 PK， 获胜的人可以选择一位，给别人或是来自己。哦，选择这个人狠哦，哦选择哦哦，那这样不对哦，这样。啊不不，我会想要让他，不我想输哎，没有，我要让他输，那他就要选择一位丢到你们这边，对啊，好不好？等于他不要他的队员，他赢你就可以拼到一位，这样会对哦，对不对？不能这样玩啦，不能这样玩啦，他就是要陷你，不要我，你不要我 ，OK， 好對、啊、当初我要你，你不要我，你不要我，好。就你会输，我不会输，我要输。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，好不好？赢的人可以选择，请对方去选择，好不好？哦 ，OK， 这样同意是吧？哦，所以你还是要努力赢，赢了又说，好吧，你选吧。哎，这样可以吗 ？OK， 好，两队呢是一个不想赢的一个战争，所以我们就让赢家来决定你是输还是赢。好，懂那意思哈？不要吵架！不要吵架！不要吵架！好的，除了比较少人选他以外，连玩游戏也变差了，然后在短短的两周之内，体重增加了6公斤左右。没有啦，棒站出来，怎么没有？先不要，好，心中不能有埋怨，好吧？来了，好，你可以选择一位到你们那一队，其实蛮爽的，现在都是不要你的。对，不要这样，你已经变魔哀形象。我现在找他们来，他们没有一个想跟我一对的，所以他们来会不会有一种心情不好的感觉？多少会啦，我跟你说，没有，不是，你已经是我们这队的了。那你要不要？你要不要帮我们选？你有没有注意，今天六个通通是歌手？对啊，对啊，都在唱歌的部分。可以来选一个，来我们一下，来这样，黑队，叫，哇，选吧，你选吧。我跟你讲，选过来是卧底。我要选一个，好虐哦，好虐。我要选一个不想跟我一队的人过来。他们都不想看，都很好选啊，每个都是啊。不能选男生的嘛，男生已经是他们男生有啦，你有心中。最后5秒，如果不做出选择的话，就视同弃权。4秒，我们选择的是芝芝，我们选择的是芝芝，过来吧。你过来吧，你过来吧，你先看着我，可以，很棒嘛，很棒，你很棒嘛。所以你说的人在翻帮，心在汉啊 ，OK 啊，完了，还有卧底的，没关系，我跟你讲，你会改变你的感觉的，我就让2天改变你的感觉，你下次来，你就会想跟我一对了。好，黄队。加油！哎呀，好，两队的士气都非常好。当然啦，我要让你们这2天改变你们一开始对我的想法，说我会骂你们什么什么严格。对，我一开始是骂这个，是谁跟你说的？看出来的，看吧，我觉得我的那个表现方式有点是在堆叠打他那个达哥，
很暖心，衬托他暖心。哎，你讲了那么久，他们还是不想跟你一对，是吗？哎，没有没有，他们已经黄化了，他们现在准备黄化，他们在理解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洛凡脸上从他们这样一直没有没有，洛凡已经慢慢的已经接受，我只是怕慢慢接受，对，怕被慢接受，要接受这个事实。对，他们跟我一对都是要用接受的方式，对，妥协。